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小灯塔学堂，让知识陪我们去远航。我是故事大王皮皮。话说刘备在诸葛亮的帮助下打赢了几场仗，可他们还没来得及庆祝，就要带着百姓匆匆逃走了。因为呀，他们听说曹操已经亲自上阵作战，要来攻打他们了。刘备也知道自己的实力不如曹操，但为了保护无辜的百姓们，他还是硬着头皮跟曹操打了几场。最后刘备损失了非常多的士兵。这时诸葛亮向刘备提议，我们不如跟东吴合作，一起对付曹操吧。于是刘备就让诸葛亮去东吴找孙权一起结盟。诸葛亮找到孙权后，向他说了一大堆结盟的好处。与此同时，曹操也带领着自己的大部队驻扎到了赤壁的西北岸。他还派人给孙权送了一封信，劝说孙权赶紧投降，要不然他的100万雄兵就要把东吴这块宝地给抢过来了。所以啊，孙权对于诸葛亮提出的结盟感到十分犹豫。他底下的大臣们呢，也早已分成2派，一派支持结盟，一派支持向曹操投降。哎呀，两边都吵得呀，快要打起来了。诸葛亮知道孙权犹豫的原因后，费了好大的劲去说服他底下那些大臣。大家都觉得诸葛亮说的有道理，还纷纷称赞诸葛亮的才干。最后呢，孙权终于同意与刘备合作，并把自己的宝剑送给了自己的得力大将周瑜，还封他为大都督，让他统帅东吴的军队和刘备联盟，一起对抗曹操。这个周瑜呀，也是个非常聪明的人，但他的妒忌心很强，还很小气。之前听别人说诸葛亮很厉害，他心里非常不服。哼，这世上还有比我更厉害的人吗？于是周瑜决定要给诸葛亮出点难题。一天，周瑜邀请诸葛亮一起来讨论对付曹操的战术，说：我想请先生负责紧急打造10万支箭，希望先生不要拒绝。诸葛亮一听，立马就明白周瑜这是要为难自己啊，但他手里摇着扇子，依然十分淡定。既然这是您吩咐的，那我当然要完成了，只是不知道这10万支箭什么时候要呢？周瑜假装思索了一会儿，又关切地问：10天内可以完成吗？诸葛亮眼珠一转，又暗自掐着手指算了一下，连忙摆手说：不行不行。周瑜听到还得意了一会儿，心里想着：哼，就知道你不行。谁知诸葛亮接着说：军情紧急，10天估计曹操就打过来了。这样吧，3天之内我一定完成任务，如果没完成，你可以惩罚我。周瑜听完，先是愣了一下，然后高兴地直拍手。好，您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只管说，我让我得力的手下鲁肃来帮助你。诸葛亮点点头说：那就从明天开始算，到第3天，请您派500位士兵来江边搬箭。说完，诸葛亮就走了。这时，周瑜的手下鲁肃凑到周瑜身边说：10万支箭，3天怎么可能造得完？他该不会是在吹牛吧？周瑜得意地说：这话是他自己说的，我可没逼他。要是3天后他没完成，那就别怪我定他的罪了。然而周瑜还是不太放心，又吩咐鲁肃：你让那些工匠这几天故意拖延一下工作。哦，还有那些造箭用的材料也不用给他备齐全。鲁肃答应下来，
刚想转身往外走，又被周瑜给叫了回来。还有，你再去诸葛亮那儿打探，回来再告诉我他的打算。鲁肃按周瑜的指示一一去做了，最后才去见诸葛亮。诸葛亮见到鲁肃后，忙说：我不需要你做别的，你只需要借我20条船，船要用青色的布遮起来，再要1000多个稻草人，分别排在船的两边。然后呢，每条船上再安排30名士兵。不过这事儿千万不能让都督知道了，不然3天之后就没有10万支箭了。鲁肃感到很疑惑，他不知道造舰跟借船有什么关系。这诸葛亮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呀？可鲁肃是个老实人，虽然自己想不明白，但也只好答应诸葛亮的请求。回去向周瑜报告时，鲁肃果然没有透露借船的事，只说了诸葛亮不用那些造舰的材料。周瑜心里疑惑起来，嘿，这家伙，我看他3天之后怎么办。接下来鲁肃就按照诸葛亮说的，私下调动了20条船给诸葛亮，还听从他的安排，全部都布置好了。可是等了2天，诸葛亮都没有任何动静。等到第3天半夜的时候，诸葛亮就秘密地把鲁肃请来，说要去取剑。鲁肃听了，是丈二和尚摸不着脑袋。去哪儿取？怎么取？诸葛亮却拉着鲁肃上了船，说：你去了就知道。然后还吩咐起士兵们，把20条船都用绳子连接起来，一起向北开去。这时江上大雾弥漫，差点就连面对面站着的2个人都看不清对方了。然而天还没亮呢，船就已经快接近曹操的地盘了。诸葛亮下令，让所有的船调转，一字排开，将有稻草人的那一边面向曹营。他还让士兵们一边打鼓，一边高声呐喊。鲁肃非常吃惊，你想干什么？要是曹操的军队出来了怎么办？诸葛亮笑着说：雾这么大，曹操一定不敢派兵出来，我们只管在这儿喝喝小酒，等天亮了我们就回去。果然，曹操半夜听到鼓声和呐喊声，还以为是孙权他们过来偷袭。他来到江边一看，就马上下令：雾这么大，也不知道他们派了多少人过来，大家千万不要轻举妄动，都给我射箭，不要让他们靠近。一时间，曹操的弓箭手们纷纷都被调了过来，一起向江上的船放箭。密密麻麻的箭就像下雨一样，插在了那20条船上的稻草人上。一边的稻草人射满了，诸葛亮又下令将船调转，让另一边的稻草人继续去接箭。天渐渐亮了，但雾还没有散去。这时候，船两边的稻草人都插满了箭。诸葛亮非常满意，就吩咐士兵们一起大喊：谢谢曹丞相的箭！然后20条船飞快地往回开，曹军想追都追不上。曹操隔着茫茫江水听到了喊声，这才知道自己上了当，气得把自己手里的箭都折断了。等诸葛亮的20条船靠岸时，周瑜派来的500位士兵刚好来到江边搬箭。士兵们数了数，嘿，这箭比10万还多出了一大截呢。鲁肃见到了周瑜，就向他报告了整个借箭的经过。这时的周瑜对着天长长地叹了一口气：唉，诸葛先生果然是神机妙算啊。
不过呀，这周瑜虽然没有诸葛亮那样聪明，但是他也是有本事的人。这不，为了对付曹操，他想出了一个计谋。可这计谋需要有人跟他配合，这个人会是谁呢？曹操还会再上当吗？呵呵，小朋友们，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哦。